觉得真正的 Sandman 就是要练二头肌。我的音乐就是展现真我的方式。真我就是来自我心里，就像是我想传达给世界的正能量。我找到我的真我态度，完全是从音乐开始的。当我发觉，哎，我会写歌，哎，我会乐器，我可以用音乐来表达我这个人，那时候我才觉得 That's who I really am。 除了音乐之外，我很喜欢健身运动，我希望我可以有一个很健康的 lifestyle。 那我希望透过我自己让人家看到我，他们也可以被影响到。我希望我可以带给大家正面的影响力。当初为了他来台湾，觉得傻傻的，但我不想要因为小小的挫折，一个失败的感情就回美国了。如果有一些事情你不去做，你就会后悔。非常多的困难，哇，不会中文，住在一个陌生的地方，一开始会很孤单，也会去觉得啊，我来台湾这是对的决定吗？但是我觉得还好，我没有放弃，我没有回去美国，因为我感受到台湾的热情，这也帮助到我创作更好听的音乐。我小时候是学古典音乐，爸爸就是我的老师 ，my father。其实非常辛苦，因为爸爸是老师，就比较严肃。但是最后我开始找到写歌、创作这个东西，和我对他的热爱，我就开始觉得这个就是我想做的事情。其实这个转换蛮简单的，因为我很喜欢 pop， 因为有古典的底子，你弹什么乐器都会来得简单，所以我其实蛮感谢我爸爸小时候逼着我拉古典的音乐，因为有古典，我才现在很会做 pop。因为我不能请假，每天都要看着他，他都要盯着我，所以其实他对我很严肃。所以我觉得我宁愿自己老师不是爸爸。他真的以我为荣，他觉得他也很骄傲，因为他说哎，小时候真的是他有好好的教我，所以一些小基础都有了。超级多次一直想要放弃，因为一开始真的是很辛苦，因为当你没有什么公司也没有经纪人的时候，你完全就要靠自己，所以这条路真的蛮孤单的。我就把自己关起来，然后就一个人，然后就有很多负面的想法。但是你不要去怕这些事情，你就是继续的 work hard， 继续的往前走，不要觉得 OK I'm not good enough so I'm gonna quit， 因为当你一放弃你就输了。其实有的时候我一直想表达正能量，我其实有的时候就是不是真的我了，因为当你是失落的时候，你还想要非常非常的快乐，我装不出来。我们是人嘛，我们伤心的时候把你的这个心情情绪展现出来 It's okay。 我低潮的时候，我可以写出那种我现在不开心或者是很伤心的感觉的歌，当我今天快乐，我今天感觉很有盼望的时候，我可以写出这种歌。那我觉得不管怎么样，你都是要把你自己真正的自己表达出来。反正我是希望我的音乐可以来讲不同的故事，摸找到不一样的生命。我觉得真我是我自己的音乐，自己的故事。谁不认识难过，回忆对我交错，想做大力水手
你的爱，追求你的梦想就是继续往前走，不要放弃 ，keep going。我觉得真正的 Samlin 就是用音乐来传达正能量，讲故事，影响所有的人。真我对我来说就是要传达正能量，身体的话就是要强壮健康，心理的话就是好好做音乐分享给大家，个性的话我其实也很喜欢认识新朋友，听别人的故事，因为听到别人的分享我才可以回去好好的创作更多的音乐。我自己的音乐不是每次都是来自自己，也会是来自我跟不一样的人的互动。我希望我做的音乐是有节奏，是有故事的，人家听到的时候他们都有自己的 emotions。 接下来的目标就是成为一个 mainstream artist， 可以站在更大的舞台表演我自己的音乐给这个世界听。真我就是音乐的能量。I'm fucking on